你这么问消息，你怎么办？一直不回，那我就赶紧追问啊。跟你这种笨蛋啊，多说那是无益。看德哥怎么一个技巧撩遍天下冷淡女生，强势逆转，青涩有效啊！记得点赞收藏加关注，转给你那个啊舌头都舔麻辣的兄弟过来听一听。先德哥一句啊，频繁聊不如走心聊，固定时间段聊呢不如突击惊喜聊啊！你非要每天不分时间段的去骚人家，不理你那就对了啊！首先面对很久没有聊天的女生，不要问什么啊在吗在干嘛啊等等等等啊，女生看了也会当没看见。这么无聊的一个话题，谁会回复呢？开头第一句啊，先说一个能引起她好奇的话，别管她回复什么，她给你回了，以后聊天呢才能够继续下去啊。咱们先问一句，有没有发现一件事啊？哎，你看女生回了，啥呀？你看她的好奇已经被咱们引起来了。咱们这会儿呢直接点题啊，不要让他去猜，女生会觉得啊很不耐烦的。直接回答啊，你会觉得咱们之间最近少了点什么吗？怪平淡的，说明呢咱们很关心和他这个情感的发展，想解决问题。你看女生回答，是有点。那怎么办呢？看来那女生呢也是很想这段关系的一个继续，但是女生呢也没有找到合适的方式。咱们这个时候啊，不要用命令的这个口吻去说话，也不要急着去暴露咱们的这个目的，先用幽默的方式去破冰，同时呢用话术来做铺垫，让女生呢先对你放下防备，才好继续进行后续的邀约。这也是德哥压箱底的一个金句啊，回复他一个等我3块钱吧，我去买包盐，隐喻了这段关系啊没滋没味的，需要加上一点调味品。你看女生回复，哈哈，我看行。这会儿呢咱们赶紧把这个表情包给发过去啊，主打的就是一个迅速，然后呢赶紧回一个我先喝为敬，哈，潜台词就是这段关系里面呢我们的聊天就是最好的调味品，和你聊天之后呢啊日子呢立马就有滋味了。你看女孩回复了啊，哈哈，你还真有啊。哎，看来啊咱们这个小幽默他 get 到了，而且呢乐意回应，敲重点，可别忘了继续做铺垫啊，给结尾反转进行一个准备。你看啊，咱们这会儿回复他一句，顺便给你带了一包，女生就会好奇，对吧？你给我代言干什么？你看他回复了，哎，我可吃不下，有一点想撒娇了。同时呢，他说这句话的语气，其实呢也已经啊让这段这个聊天呢升温了，情绪都铺垫到这儿了。咱们赶紧就乘胜追击一局，放在周六晚上啊海底捞火锅里边啊刚刚好。毕竟最好的升温期呢，就是在英语的火锅热气和喜欢的人四目相对，这种氛围感太绝杀了。如果你不懂得在感情中呢营造立立的一个情绪，不忙45666，我送你一份聊天管理手册，里面呢有跟各种类型的女生聊天的一个全流程。你看啊，德哥可是话术专家，这都是小 kiss 啊。你看女生回复，哈哈，想约我就直说嘛。哎，这当然不能直说了，都好几天没聊天了啊，上去就约饭，那失败率肯定是很高的。但是咱们呢也不能直接去这么说啊，先回复他一句，哎呀，这种事儿在我们之间本不该这么直接的。哎，你看是不是又可以继续引导这个好奇了，情绪调动起来，那才好一击即中嘛。你看女生回复什么，为什么？哎，这会儿呢咱们的回复啊就让她好奇心持续升级了，所以说呢断句回复她，因为我刚给你买的盐，孩子叫真爱本无需多言。别看这一句是一个土味情话啊，有了前面这个情绪的铺垫，加上最后树立这个温柔的形象，这句话放在这种场合那是非常合适的，而且呢绝对能够升温话题。你看他回了啊，哈哈，知道了，下次我主动找你。你看看来这次聊天不仅是一次完美的示范，还直接让这个女生呢春心萌动，迫不及待了，太完美了，我得好好学习。不会聊天找德哥带你轻松上快车，如果你还是不会我来教你。